香港邮政持续有邮袋失窃，揭发有人涉嫌隐瞒事件。上个月有两个邮差分别在荃湾两栋工业大厦不见邮袋，警方翻查闭路电视，锁定一个男人，怀疑是偷走邮袋的疑犯，在今个月九号将他拘捕。调查期间，揭发在今个月七号，葵涌金龙工业中心亦有邮袋失窃，不过冇人报案。事件曝光之后，香港邮政同唔见邮袋的邮差在失窃后一个星期报案。知情人士透露，邮政高层要求职员保密，而涉事的邮差正是由外勤转往内部工作，未受任何处分。事后邮政在金龙工业中心发通告，指大约有300封信被偷，但大厦里面有印刷公司的负责人就说完全不知道有邮袋被偷，又说至今仍未收到邮递的支票，担心已经被偷走和兑现。警方说失事案中发现原本放在邮袋里面的邮件有8张支票被偷和兑现，涉及26万。香港邮政回应说3宗案件已经转介警方，不评论个别个案，又说内部正跟进事件，如果有邮差违反内部规定，会按机制严肃处理。 ONTV 东网电视新闻台报道。